大家好，我是阿贝。在 PUBG 里面开车时，有时总能碰到来自敌人的馈赠，但如果是骑着小绵羊，就特别难有这种好事啊。因为小绵羊很难撞到人，但如果有办法限制敌人在原地，那还怕撞不到吗？所以这回阿贝和水友大神们分为两队，每边都有8个骑兵用小绵羊撞击敌人，剩下的步兵就用电击枪禁锢住敌人，从而让自己的骑兵队友更容易撞中敌人啊！感受被电后就要被撞死的无助。骑兵撞到自己的步兵是没有伤害的，当某一方的步兵全部被淘汰后呢，就比赛结束了。视频开始前，麻烦各位观众老爷们点个免费的赞吧。哎，这都围在一起了，是在密谋什么作战策略吗？原来是红方跑错阵营被包围了。兄弟们，别让他跑了，等拿到电击枪就把他定在原地，让我们的骑手撞死他。完了，一个人要被那么多电击枪电，根本动不了呀！他已经被我们定住了，骑手快来撞死他！怎么是我们的人先被撞死啊？啊，这看似是一个人被一群人控制住了，其实是这一群人被他一个人控制住了呀！不要电我了啊，能不能让我动一下啊？一旦被两人以上的电击枪定在原地，就基本没有跑掉的可能，而敌方的骑手就会满心欢喜的过来捡人头。哎，不过阿贝我有蛇皮走位，他们电不中我，怎么都还没开始电呢就被撞没半管血了？哦，啊哈，竟然顶着吴彦祖的脸在我面前晃，这张脸明明是我的才对。原本是小便衰，你很会打的，你会打有个屁用？骑车的队友还真给力，让我看看哪还有幸运儿能让我电一下。哦，你看你妈呢，就你了啊！移动中的敌人也挺难电到的。我再电，电到他了，队友快来撞他！我来。定住了都没撞到吗？还好定住了，电击枪就容易打中。再去找下一个。这边落单的队友被两名敌人定在了原地，危险了呀！队友快来撞人，别让他跑了！敌方的骑手也闻讯赶过来撞人了。队友快来帮我，我不想死啊！不过还好骑手骑偏了。我来。纳尼？骑手的队友帮敌人矫正了方向，又飞过来了。在场地的角落，队友也成功控制住了一名落单的敌人。你们以多打少，不公平！我也喊队友来帮我。因为步兵存活才是获胜的关键啊，所以骑兵在撞人的同时，也要利用好小绵羊保护他们。你以为就你有队友？队友快来救我！不许伤害我队友！合理合理，一山不容二虎，这不过分吧？只是这蓝方的敌人没队友救了呀，我方的骑兵也赶了过来，问题不大，再撞一次就淘汰了。这队友是内鬼吧？还帮别人挡枪啊？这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出来单挑，你以为我教你啊？但本局先电到人是没用的，谁队伍中的骑兵先来撞人才是关键呢？没想到吧，我有队友。但是他也有队友啊！队友快保护我，任务完成，撤退。荷兰方最后存活的选手很机智啊，趴在地上也不参战，从不露头，就想默默的活下去。可惜还是被发现的。甚至最后蓝方的骑兵也在我方骑兵的撞击下都被撞淘汰了。那么恭喜我方红方获胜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不妨点赞关注支持一下。我是小贝的游戏时呢，感谢您观看，我们评论区见。